哇塞，这个甲鱼好大！哎，怎么回事？这个甲鱼哦，你们看，这个甲鱼怎么是这个形状的哈？大家好，我是大表哥。我们村里有个叔叔联系我说，他家有一口沼泽里的泉水塘，最近好像是出了什么问题，想要卖给我们。走，我们去看一下。叔叔，你的鱼要卖啊？嗯。你的鱼塘是在哪里啊？在那边。我们现在去看一下了。嗯。在哪来呀？搞毛的事干这些。嗯。这天气也确实没什么事做，现在哈。对。嗯。就这个鱼塘啊。这个鱼塘看起来也不大哎，水也不是很深哈。对，水不是很深。哦，那你这个里面大概是养了几年的鱼啊？养了2年吧，2年到3年，这么长的开始养起。哦，就差不多8两左右开始养起的。哎，对。哦，也经常会喂哈。嗯。我看都是为了这个家里没吃不完的那种菜啊、青菜啊、一些草那些哈。对，就吃基本上都是那个青草啊。哦，那你这个是打算要怎么卖了？啊，我也不知道怎么办。你大概这个里面有多少鱼了？大概这个里面有100多斤吧。100来斤鱼。那要不这样吧，你这个塘就算个1000块钱，我直接给你全部包了，你看行不啦？1000块钱可能不止吧。啊？你就100来斤鱼啊，1000块也差不多。预算的话，我放了30条鱼。30条鱼。30条鱼，大概有抓了8条，还有32条。哦，算得这么清楚啊！32条鱼的话，10条条把的，这条把有2条的。死了一两条，这个数字也算得这么精，那大概就是30来条鱼哈。30来条鱼的话，那你算起来也有150斤了。对，可能都差不多。150斤，那要不这样吧，咱们都是隔壁邻居一样的，我也就再给你加500块钱，直接算1500块钱包给我，看行不啦？其实差不多了，这么冷的天气你也知道，这个里面下水抓鱼确实很冷的哈。对对。行不啦？1500。可以。可以啊。你这个有那个放水口吧？就那个放水口。哪里啊？你这里也是用那种挖的吗？对。没有按管子啊？哦，这里，就这里放哈。行吧，那要不这样吧，那我就明天一大早我就过来这里干了哈，好不好？那咱们说好了，你做得了主不？能不能做主啊？啊？1500。嗯。你买那个老头，你跟他说多少钱价？我跟那个爷爷也是差不多的价格，可以不啦？1500差不多了。加一点。刚才说了1000，我已经加了500，我都说这都是隔壁邻居一样的。那你说大概要什么价格嘛？反正你也不会骗我，对不对？大概你自己说一下。316。316。以前有这么多鱼不？那个不过没有跑掉个10万，我可能有30条就发现到鱼好大呢。算22条鱼的话，咱们平均算6斤一个，也没有150斤了，差不多了吧？1500是不是差不多？算1500。算1500啊？那行，那我们今天去先回去了哈，这也下起了雨哈，走，慢点。兄弟们，这2天一直下雨，趁着今天早上没有下雨，咱们今天把这个鱼塘给它盘掉吧。现在开始放水了，它这个呢也是用挖的，它全部是用沙包垒起来的。现在开始拔这个沙包，拔了这个沙包，水就能流下来了。兄弟们，现在这个塘里面还剩下一点水，主要它这个旁边已经全部露出来了，而且全都是这种树桩啊，还有树洞。咱们先去里面看一下，能不能上点别的货。走，那个走了。这里泥浆不知道深不深，昨天堂主跟我说是很深的，这个里面的泥浆。它这个也是一个老塘，很老的塘。像这种老塘的话，咱们这个里面的话，像那种啊泥鳅啊、黄鳝啊，还有就是那种特别多，兄弟们哈。冬天应该没有那种吧？有，冬天的话，它就躲在泥里面，那种带鳞的那种。看，像这河蚌都被什么都吃完了肉。哎，什么？哦，不是，怎么还这么小的河蚌壳啊？我以为你上甲鱼了。没有。好多河蚌，你看，
好多这种河蚌都已经被那个吃完了肉了，全都剩下壳。怎么吃的呀？怎么吃的我也不是很清楚。往前面走吧。哎，这好像拱起来了，看到没有？哦，原来是一个石螺。还有什么下面了？这个河蚌是有肉的吧？没有。为什么这里面的河蚌全都没肉啊？哈，奇了怪了呀！那个老子自己都陷住了。这里怎么这么深哦？哈，你别往里面走，摄影师，这里很深。这不看着很平的样子吗？哎呦，要靠旁边一点走哈、看来这是一个沼泽里面的。对。来，这里怎么一个这么大的鲶鱼都死掉了？好嘞，看到没有？哦，你看还被东西咬了，看到没有？这都咬烂了这个。这鲢鱼按说也是吃肉的呀，它怎么都对别的东西吃了呀？这样看的话，像这种塘里面应该会有那个甲鱼的。哎，兄弟们，过来过来过来，这水浑了，这里水浑了，你们看一下，看到没有？就这里，这是上货了，兄弟们，上货了，快快快，上货了！甲鱼甲鱼，兄弟们，啊？来，哪里有小鸭子？这里这里这里，哇，这个甲鱼好大，哇塞！哎，还有个七彩鱼，还有个七彩鱼，来那个，养着，可以放我们鱼缸里面。对对对，哇塞，这个甲鱼好大，哎，怎么回事？这个甲鱼哦，哟，呀，它钻的好紧好深，哎，兄弟们，奇怪啊，这个东西啊！你们看，这个甲鱼怎么是这个形状的哈？来，它这个应该是被什么东西咬了的吧？哈，你看一下，这里少缺了哈。少了好多这个裙边。难道这个里面还有比这个更凶猛的东西吗？那个，我也不知道。找，赶紧找一下，赶紧找一下。找一下。哎，就这里，它就是躲在这里的。你看，它躲的洞深不深？你看一下，啊，躲这么深的洞。哦，没了，到这里了。水好像半个鱼都跑到泥巴上面来了，你看。啊，你看。咱们先找一下嘛，你看这个前面还有很多这个洞，我们先找一下吧哈先。拽到鱼呛死人怎么办哦？行行，那等一下再来抓。对，等一下，走。来来，先抓一句。走。这里不好走，这里不能走过去哦。那我们要从那边绕过去啊。从那边绕过去，从那边绕过去。堂主，今天这个塘里有点慌啊，这也没有你说的20多条鱼啊，啊？行吧，那个咱们还是先去抓吧啊。赶紧上来看一下。啊，很深吗？很深啊。今天这个鱼幸好这个塘是很多泥角，对不对？咱们鱼幸好全都是在这个旁边的哈。面积不大哈。来来，把土直接放这里，我现在就在这里抓了。哇，这个鱼还挺大的，4、5斤吧，这个草鱼。这个好像也是全这样的吧？对，又来一个。这里呢是刚好有一个窝，就是那个鱼打的窝嘛。咱们算一下，今天总共能在这个里面抓多少条哈？3条、4条，大的还挺大的，哇，大的还挺大，大的最少有7斤。哎呦，来，啊，又上过一个。哦，这个吧，这个我估计有7、8斤吧，来，是不是？哎，上个鲱鱼，兄弟们，还这么小的大头鱼，咱们就不抓了吧？这么小，哇，这个草鱼大，有一说一，兄弟们，这个草鱼大，我直接把它抱上去哈。来，哎，这又是什么？哦，又是一个大鲤鱼。鱼是漂亮，但是人在这个里面走的话，确实很难走哈。咱们先把这个鱼抬上去，放那个桶里面去。哎，你脚下一个大鲤鱼，跑了，又跑了那个鱼。哎，在这里，哦，鲤鱼，一个鲤鱼，是鲤鱼吧？啊，这个钻泥了，哦，钻泥了，在这里。哇塞，它原来不是鲤鱼，这么大的大板鲫，哇，漂亮吧？但好像看的不是这个鱼，桶拿过来吧。咱们先去那边抓了哈，这个窝里面应该是抓完了。哎，哦，它这钻泥底，
钻到这个底下去了。来来来，好，又上过一个大鲤鱼，兄弟们，我这，这个扁鱼还挺大的哈。哇塞，这个里面的有一说一，这个里面的鲤鱼真的大，兄弟们，看到没有？哈，我手上还抓到一个更大的，来，漂亮吧？哈，红的，它尾巴是偏黄一点点的哈。那里还有一个大的，我慢慢走过去哈，你们就在这等我吧。那边好深吗？对，我慢慢走过去，没事。这什么东西啊？哎，哦，不是，一片叶子。小心一点，它这个沼泽里面有那个刺对，看到没有？这咱们这个泥巴里就是这样一摇一摇的话，它整个这一块都在动。你就在那里等我，你不要过来哈。来，哦，这里很深啊，上货。这个鱼漂亮。鱼是漂亮，但这里一不小心的话就会踩一个坑，一不小心就掉坑里面去了。嘿，嘿，嘿，这，嘿，这里有树桩，行吧，那个。咱们先把这个鱼运上去，先看一下收获吧，兄弟们哈。来，兄弟们，现在来看一下我们今天在这个塘里面抓的渔获了哈。来，哇塞，这里面鱼确实跟我们说的也差不多哈，就是五六斤一条哈。堂主也说了，这个里面20多条，咱们昨天是花了1500万包的哈。如果靠这个鱼的话，咱们肯定是要亏一点了。幸好在这个塘里面，一开始下来的时候还抓到一个这个甲鱼，兄弟们看一下，来，就这个甲鱼。我也不知道这个甲鱼是被什么东西给咬伤了还是干什么，反正这样吧，堂主，我这里再送一条鱼给你吃哈。不要，拿着要的，来挑一个大一点的。你们这个看见这么冷，这下雨闻不到的。要，这个鱼你拿着，没事，拿着，来拿着嘛，我再跟你讲嘛哈，我们就是等一下还要去里面找一下，就是看一下是什么东西把这个甲鱼咬伤了。如果那个东西找到了也归我，好不好？可以啊。那我去找了哈。好，走，咱们就拿这个拖这个吧。那个，我们就从那里下吧，咱们锄头还放在那里呢。这种地方呢，要把这个勾起来，咱们才能看得到里面。你看这个洞很深，来，你把这个拿起来，我用锄头挖一下这里面。好，往前走。那个怎么了？我是故意吓一下那个的，兄弟们啊！我们有一点防备呀、这个就是要趁你没有防备的时候来一下呀。这下面全都是那个树枝，你知道吗？哦，上货了，好多七彩鱼，兄弟们。好多七彩鱼吗？对，在哪里？这里，来。这里抓到3个，抓到2个了。哎呦，哎，好，哎，这个，哦，这个太小了，就不要了。看这下面全都，哎，这里有个甲鱼，兄弟们来，看到没有？来这里，它就趴在这里，看到没有？这个甲鱼虽然不大，可能就1斤左右吧，像这个甲鱼哈。哇，好好看，太棒了。这上面的花纹不一样吗？好好看。对，咱们等一下洗干净再看一下吧。再看一下，这里再翻一下。这个锄头。还有河蚌，来，这个河蚌都还有肉的。行吧，那个，像前面这边也没有洞了，然后呢，像这种塘里面，如果要藏那种咬甲鱼的大货的话，根本是藏不住。如果它要藏得住的话，就在这个泥角里面，但是这个泥太深了，咱们也那个去不了里面，抓不到。行吧，今天反正咱们也没有亏本，对不对？回去了，你要慢一点，这里不好走。这真的是一不小心就踩坑了，兄弟们。